这周的主题呢和往常不太一样，因为之前我们大概前几个月一直讲申请啊，包括整体大学规划的一些方案，然后在最近这几个礼拜的咨询里边，我们突然意识到，有很多家长他们认为他们的成绩孩子成绩特别不好，所以他们就觉得好像，他们的问题没有得到很好的回答，因为很多家长，关注的是怎么冲击更好的学校，或者是冲击CS 专业，所以今天我们就针对那些自认为成绩不好的家长和孩子。啊，他们怎么去应对这个接下来的这个升学规划？不管是几年级，今天给大家开始之前呢，我简单介绍我的背景，因为今天的主题可能我比较有发言权，因为在屏幕前的观众，如果您是移民湾区或者移民海外的话，基本上可以套用知乎上的一句话，就是人均985。那个年代能够出国，90年代末或者更早，包括2000年左右，能出国的来美国留下的，到现在包括一些个别的国际学生，家长可以翻墙在参加我们节目的，基本上都是人均985居多，家里边去整体受教程度比较高，然后都是学霸吧，所以那个年代的话，985可能更稀缺，高考的录取率非常低，不像现在，这个基本上一本率非常容易拿到。然后我的背景呢，我出国之前的话，我的托福雅思吧，我大概考了就4.5分，托福也就等于个60多分50多分，我倒记不得了。就这成绩是非常差的啊，因为我出国的时候年龄就很大了，23、24周岁，我在偶尔的某些特定讲座会提这段经历，就是为了给家长一个参考就是老多人他可能讲这个主题不如我，因为我比他们更有发言权，我就是一个彻彻底底的差生。我如果当年参加高考，我是没敢考啊，我高中是体育特长生，我如果考的话，我算过基本上就200分左右，高考啊750200分左右，其中语文大概是123。就基本上就估计这个分数啊，数学大概20分左右，剩下的理综啊加起来就这个分数，这是真实的情况。所以我来美国的话是从语言开始学的，从最初的那个学 paragraph，从一个段落，英文非常差，慢慢开始学的。但是我这种人的话有个好处就是，我能够了解和理解学习上比较 struggle 的学生，还有普通人啊，因为我接触这个行业久了之后，发现大多人都是成绩属于正常。B 左右这个比较多，全 A 的话，身边听的比较多，是因为他们一般要不就是炫耀，要不就是你主动去打听，所以说就是大家忽略了沉默的大多数。按照任何一个高中的成绩的 distribution，全 A 一定是少数。如果一个学校的一个高中，它的那个整体成绩全 A 比较多，这高中成绩是有问题的，它录取结果也不会很好，因为这个美国高中的这个 GPA inflation 非常的严重，大家都给 EZA，最后的结果是大学没法判断，所以它需要 SAT 啊 ACT 来佐证它的判断。那我们开始正式今天的讲座。今天的讲座呢有四个板块，在 Q&A 之前，一个呢是对不同高中成绩的解读。我们经常有很多家长会问，我们是 IB 啊，我们是 AP 啊，我们是国际啊，我们是在新加坡呀，我们是在东部某个学校，说我们的 GPA 怎么判断，大学怎么算？这个您千万别操心，和咱们没有关系。大学都会按照他们的方法去计算，你只要保证你的成绩在学校里边名列前茅，你的大学的诉求越高，你在学校。排名也要越高。很多学校呢，因为考虑孩子的这个自尊心和一些负面影响，他们是取消了学校的 ranking，只有个别学校有。有些学校呢，他对外没有，他给大学申请提交的时候，他会放一个排名。但是有一个排名是比较明显的，就是每年学校里边演讲，一般公立学校包括私立啊，有个传统会让那个学校成绩第一名的人上去演讲，叫 valedictorian。这个其实就是排名的一个影射。还有呢。就是美国加州大学系统有一个政策，就是说，如果你是属于加州前9%的高中，好像有个9%的 rule 吧，在你的成绩在整个加州里边排，全部加州的成绩排行，你排 top 9%，你就肯定有个 UC 去读。这个政策，奉劝这个在座的家长，和咱关系不大，没有意义。他最后给的这个名额呢，基本上也是去 UC Riverside 和 UC Merced 这两个学校一直招不满。包括在疫情期间，他都开始春季都开始招了，就是招不起人来。对于家长来说，我说没必要，没必要关注这个政策。你像我们今年有个同学是low high school 的，是在三藩最好的公立高中，这孩子成绩按照学校排的话，他不到他们年级的 top 9%，他觉得完了，那 UC 我们是没戏了。我说你们学校前年录取了伯克利是100多个，我们这篇文章也是点击量很高，就是说的那个三藩市的那个公立高中。我说你们一届大概七八百个人，一届七就六七百个人。你们有100多人能入 Berkeley，你看这个比例完全超过15%，你不要在乎那9%，和你没有关系，那是整个州的范围。所以家长，你可以仔细看一些 UC 的政策啊，很多是有误导性的，不要表面只看这个 number，要看它背后的 context。
然后艾丽老师，麻烦你打一下 survey，我想看一下这个今天家长的这个年级的分布。我讲的时候稍微有针对性一下。好，今天的话最多的应该是11年级家长也都可以看到，好，比较均衡，和我想象的差不多。哎，行，挺好，这个结果比我想象的好，因为我担心的是来的话都是11年级，那我可能今天准备的东西就有点多了。好，那我们继续今天讲座。那我们第一部分讲的就是不同高中的解读成绩的解读哈，在座的家长肯定来自不同的地方，不仅仅限于湾区哈。我们今天来逐一讲。我们先看，我们的观众大多数人会申请 UC，我们来看一下 UC 的界定啊。UC GP 不太一样，它是讲10年级的这个成绩，11年级的成绩，包括十年级、十一年级中间前后的3个暑假这段时间的成绩叫 UC GPA。不代表他九、十二年级不重要，他看这个趋势，但他 UCGP 的算法就是按照刚才我提的2年、10年级、11年级加3个暑假，9年级的暑假、10年级的暑假、11年级暑假，这些时候上的课有用，不管你上的学校的 AP 课还是课外的一些 UC 认证的课，这个是有用的，算 UCGPA。UCGPA 的对UC 的影响非常至关重要，它和别的大学都不太一样，别的私立基本上都看九、十、十一，山西上半年 UC 比较特别，这个家长格外注意啊。大家看到了哈，对本周的学生最低要求是3.0，这个 GPA 代表的就是 UCGPA，其实非常容易达到。我们从业这么多年，很难看到 UCGPA 达不到3.0的，即使它实际上它的安徽的 GPA 啊，不加全 GPA 只有二点几、二点六、二点七，它 UCGPA 也够高。我们曾经遇到过一个案例呢，这孩子是在 Santa Clara 读高中，他的成绩非常低，是3.0以下。但是呢，因为接触他的时候已经是11年级上半年了，通过补课，通过给他一些课外的一些报课的资源，把他成绩给拉高到3.0以上。他最后也录到了 UC 的 Riverside，但他没有去啊，他读了一个私立，拿了奖学金去 University of Pacific 去读了。然后大家看这一点呢，就是 UC 具体的计算方式，你的 Honor、你的 IB、你的 AP，包括你的 Community College Course，只要是 UC 认证的，它都算一节5分的学分的课，所以你的 UCGPA 会够高。然后呢，他最多认8门啊，这个具体政策是他认八门的这个 AP 或者 Equivalent。这个具体细节大家可以去 UC 官网看啊。然后对于高中来说，一般家长的话，可能给大家一个直观的概念啊。A 的话就是90到100，有的学校会有 A plus、A minus，有的学校可能满分是4.3，不是4.0，但无所谓，在大学面前你们都是4.0，不管你怎么算分，他都会根据你的学校成绩的解读，给你转换到4.0的程度。所以说，所有的学校都会看一个安徽的 GPA，这样好统一标准。A 的话90到100，B 的话80到89，C 的话70到79，C 以上呢，这成绩都还可以。D 的话是比较尴尬，因为 D 的话你也不算 fail 掉，你这课也没法 retake，会把你 GP 拉得特别严重。所以我们过去遇到一些 D 的小孩呢就比较惨，他需要好几节课把这个课给拿掉，而且每个高中 retake 的要求不一定，有的学校可能让你暑假上个 summer school，有的学校呢可能就不给你，或者有的学校呢会把两个成绩都放在上面，每个学校政策都不一样，这个具体学校我们要具体探讨。然后再往下一步，我们看一看，这是我们给大家举了一个 sample high school，因为我们过去经常举一些特别 top 的 high 公立学校哈，今天我们举了一个相对中等吧，中等偏上，它在东湾Dublin high school，属于三股地区的交通枢纽。然后呢，这个高中呢，整体的学术氛围还有这个学习强度属于比较中等偏上，在湾区不算顶级的私立公立高中，也不算差，所以拿它做比较更有普适意义哈。家长看一下这个里边的它成绩怎么分布的，就很正常嘛，A B C D 嘛。四分、三分、两分、一分，大家看一下右边这栏啊，weighted GPA，就是，它的如果你拿一个 AP 课，你拿了5分，你拿了去 A，你都是5分，然后 B 的话你是4分，C 的话是3分，大家注意这个 D 哈，D 的话它不是2分，它就是1分，所以你拿 C 以上，你其实是给你有一点点提高的，但是呢，基本上你要想真的是把分拔高的话，你得 B 以上，很多家长就纠结，我是该拿个普通的课拿一个 A，还是 AP 课拿一个 B？因为 AP 课比较难嘛，course workload 那个课程的工作量肯定是远远大于那个普通课程的，这点呢我们要做学生的评估，因人而异。因为你如果目标是非常高的大学，你没法避开要去上学校最难课这个魔咒，这是必须的。你们学校如果大家都上难课，你不上，你肯定是会被往下筛掉的，这是100%的。然后右边呢，这点家长要注意点，它比较 tricky 哈。每个学校呢都有不同的荣誉课，它叫 honor，你们学校认的荣誉课。你们学校里边可能算5分，在 UC 里边不见得算5分。给大家举个例子哈，你看这就是我举的另外一个高中的例子，Foothill High School 也是在Pleasant 这个地区，那边房子比较大，环境比较好。然后呢，这个学校的话，典型的特点是白人比较多，亚裔不是那么多，相对佛系这个学校。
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个学校里边很有意思啊，它只有标黄色的才是 UC approved class，就是 UC 认可你是一个 honor 和一个 AP，它算5分。黄色的啊，大家看一下，你看它这里边这两节 honor 就不算。再下一个，它这个也不算。Geometry，其实如果您关注这个升学规划行业，你应该了解，这本来就不算嘛。你 Geometry、Algebra 2这么低阶的课怎么算荣誉呢？但是在高中里边，它算一个比较快班的课，在 UC 里边它不认。UC 的荣誉课都是相对难度比较偏高的。然后再到下一条，我们再看同样的高中 Dublin High School，我们看一下这个学校的 GPA allocation。一般好一点的高中呢，会有个 school profile，里边会有这个学校的简介，因为大学招生官也要看。虽然大学的招生官有区域的主管，但是呢，他们的流转性特别高。招生官的工资非常的低啊，招生主任可能好一点，剩下的所有的那些虚职啊，工资非常的低，而且他们会请一些季节性的工作人员，而且基本上工作人员偏文科，所以他们呢流转性很高。然后呢，大家看一下，他们当他们要接触一个高中，他们首先拿到学校的 report，他看，哎，你的成绩在哪分布？如果你想申请藤校，而 Dublin 每年藤校可能录取的人数肯定超过10个这几年。然后呢，大家看一下啊，他看这个分布，哦，如果你成绩连这个档都没到。你们一届里边有180多个人，4.0到4.57之间，你连这都不搭，那除非你有那种通天之能，就是非常大的才华，个人才华，要不然他直接就秒掉了，100%秒掉。但是同样，如果这个成绩是在 Hacker，他每年录藤校几十个，那就不一样了，有可能你在3.5到3.9这个区间，你还有机会搏一把，但是也是比较难啊，因为大家看看他已经185了。但如果你的目标前30，那你在 Dublin 和 Hacker。你成绩在4.0，在第一个那个柱状图、那个柱形图里边，那就不一样定义。所以，美国大学申请是个高度个性化的东西，美国的高中都有独立自主的这个，制定成绩和界定成绩和安排考试、制定分数的这个权限。所以，对大学申请，为什么他们是招生官工作量非常大？因为除了个别的那种非常有名的 feeder school，他们每年都要花大量时间去研究这个学校的这个 report，而且他的招生官经常的换，是个季节性的工作。因为他们都做一段时间，要不做独立顾问，要不然就去国内比较喜欢招的公司，因为工资高一些。这个工作本身工资非常低，不管你是藤校还是普通大学。然后再下一个，我们看一看啊，给大家举一些例子，让大家因为家长来自不同的高中，我们到对号入座，大家看一看，这个就是湾区最近这2年起得比较快的一个，像国内衡水中学的一个英语考试的学校，Basis Independent，在 Silicon Valley，在 Santa Clara 那块儿。然后这个学校的话，它的 GPA 算法就是 weighted 也是5分。然后呢，它平均 GPA 3.8。这个学校没有告诉你具体大家分数的 allocation，它没有这么说。但是呢，它告诉你它平均就是3.8，那就很容易让招生官判断你这个申请人在这个里边算不算主流。然后 weighted GPA 也是4.6，这个非常高啊。也就是说，这个学校从侧面印证了这个学校的 AP 课超多，这个学校 AP 课就是很多。你大一你高一就可以上 AP 课，这是学校的一个特点啊。然后给大家举另外一个，我在几年前有一个学生是在东部，排名前5的一所寄宿学校，叫 Hotchkiss。这个学校最早是耶鲁大学的一个副校长出来带着做的，曾经一度是耶鲁的 feeder school。我那学生在的时候，一年大概录十几个耶鲁这个学校，非常好的一个私校。和 Exeter 啊、安多福齐名，都是非常好的一个私校。这个学校的分数很有意思啊，满分12，满分是12分的，就是家长就晕了，说那怎么算？你不用操心，招生官他们不是吃干饭的，他们就是算这个的。而且这种 feeder school 他们都有固定的算法，他们都知道，他们可以直接转换。而且即使哈，他不用算，他一眼看过去也知道，在这个学校主流的学生是 A minus，就这个学校 A minus 不值钱，因为它占了将近一半的比重，就这个学校给的分数虚高。我那个学生当年是成绩不太适应不太好，他文科课比较吃亏啊，这孩子，他的成绩在 B 和 B 减之间，最后冲到了 B，即使是这么弱的成绩，在这学校最后也是拿到了波士顿大学的这个录取，还是计算机。就是大家想想，如果你在一个特别强的私立学校，你甚至在 B 这个程度已经是 bottom 了，你就可以拿到非常不错的成绩。但是同样啊，大部分我们观众可能孩子是读公立，你如果是你们学校的成绩是按这个分布的话，那你如果是 B 加往后，你前50基本上就悬，要看你的高中跟历年的录取记录。所以我们都是因人而异。我们在给孩子做 school list 的时候，和孩子给研究那个 major 的时候，我们都要具体看，以我们的经验结合学校自己的数据，还有一些就是我们自己的那种感觉吧，经验。做一个判断，因为亚裔不太一样，亚裔的这个 bar 还比较高，你要根据这个学校的亚裔比例做一个调整，而不是说纯粹看数字，纯粹看数字是有误导性的。然后这个学校就很有意思，大家看看，它的分布很奇葩，12分，有的学校10分、8分都见过，很神奇。但不用担心，这个美国大学会算。然后这个学校呢，
他会解释啊，这个学校就是做的比较细啊，因为这个学校 report 做的非常细，给学生写的评估也是好几页的纸，它里边就写了啊，A plus 代表97到100，告诉你93到96，它很细，他给大学招生官做一个参考，说我们的成绩是怎么界定的，然后给大家看一个湾区著名的公立高中，Mission South Side 这学校的录取结果也是不错的，大家看看啊，它的成绩分布是这样的哈，4.0是25个人，非常少啊，然后呢，一届400多个人，将近500个人啊，大家看一下。大部分人集中在3.0到3.99之间，你看3.0到3.49其实很多，所以今天什么叫差学生呢？对吧？你这个差的定义怎么说呢？因为差这个词儿没有人喜欢听，就是成绩不理想。怎么叫不理想？我们来界定一下哈，在 Mission South Side，你只要是2.5以下，你都算可以。大家看看他们录取结果，我给大家截了一下啊，这个字儿可能比较小哈，就是他除了读本州CSU 比较省钱哈，他基本上录的州外的学校都是前七八十。最差可能也是前100，也就是说，它包括了2.0到2.49这一批人，可能就是说，你在一个比较好的高中，你成绩弱的话，你是可能会去一个还可以的学校，但如果你的学校高中本身就非常弱，你成绩再弱，然后你标化也不够高，你活动也一般，然后你的申请没有特别的把你的经历里边最闪光的拿来搏一把的话，那你录取概率就很低了啊。所以我们今天就讲怎么来改变这个现状，然后怎么提高这批。首先呢。今天不是说，因为刚才那个调研结果大家也看了，不是在座的各位都是已经12年级了，就是可塑性比较低了。有75%的家长，实际上今天主流的是暑假之后升11年级的，这个就是代表我有很大的操作空间。我们还是以刚才 Mission South 这个 Dublin High School 啊做例子，我们来界定一下高中成绩不理想的这个程度，这个我就不做 survey 了啊，我就给大家问一下啊，大家说一个过一下，你看。在一个中等偏上的公立高中，很多家长基本上孩子都在这种程度的高中读，就是 Dublin 这种级别啊，Dublin High School。你像南湾也有，Homestead 的话比 Dublin 稍微可能，我个人感觉强点，Mountain View High School 差不多和 Dublin 录取结果。然后那个Fremont 那边 Irvington 可能也类似，就是这个高中呢在湾区属于主流，它的整个录取的结果呢比较中等，都还可以。然后大家看一下哈，基本上的人员分布在一个高中里边是按这个节奏的。全 A 的一般都比较少，个别高中确实多哈，但是大部分都比较少，大部分集中在3.0往上。所以，如果你现在孩子的年级越低，你的可塑性越强，因为美国高中是认可你拿课外的一些课的，你可以去社会大学拿一节课，那节课的话可以把你的学分给匀开。但是你越往后，你11、12年级，你前期的这个积累比较在那儿了，你的基数比较大，你可能再提高 GP 的概率比较低。所以刚才有一些是初中的，那我觉得打好基础很关键。打好基础呢，不是给孩子塞一堆东西，而是针对他高中开始即将开始的课程做一个 preview session。我们有些家长，有一位 Emerald 的家长，他还在初中时我们做一个接触哈，父母都是工程师，理工类的，然后在美国，母亲是在美国读的高中大学，父亲是在美国读的高中，然后都留在美国，然后孩子呢挺优秀，非常单纯啊。当时一聊，家长就说我们不希望孩子读多好的学校，但是他一定要学计算机，因为他本身喜欢。我们也知道多竞争多激烈，也是湾区的话过起来也是比较从容吧，那个计算机的待遇。然后他说啊。我们就希望能够他能进很好的学校，但是你说我们现在初中我们怎么办？当时我给他建议啊，因为他数学很好，在做竞赛。后来我说你就补英文吧。我说高中对你最大难度的是英文课，包括历史啊，包括 science 课，实际上最后就是你的写作和语言能力啊。然后再加上就是和我们老师在一对一，我们那个英文老师，孩子就是坚持了，现在已经是马上升11年级了，他目前为止是全 A 的，就这种叫。Preventive care，我不知道多少家长他是在 Kaiser 买的保险啊，我们公司就是 Kaiser 保险，医院大什么都有。然后 Kaiser 的一个特点呢，就是因为它保险公司和医院的结合，所以它两个利益共同体是在绑在一起。他会主动发很多邮件、很多提醒，免费给大家服务上做一些health examination，就给你做一些身体检测。它是在最大化的降低这个成本，希望你能够提前预防去做检测，而不是等着有病再找医院，那样医院成本会高，你的保额也会增加。所以这个是一样的，所有高中成绩规划源于一点。你要做一个提前的预习，你就得提前一下把那个教科书看一看，对吧？聊一下，然后呢，需要找个老师给你串一下、串讲一下，一对一，这些都是非常容易操作的。几年前啊，很多年前我在一个公司工作，刚从事这个行业的时候，我们当时卖的最好的课就是 Chemistry Honor，就是荣誉化学课。这节课是我们那个区 Cupertino 学区高中几个高中最难的一节课，比 AP 还难，因为 AP 化学有固定的考纲。大家都在那儿学，所以说基本上，哎，很多父母可以教，或者是他基本上知道考纲在哪儿。而 Chem Honor 呢，老师的自由性非常大，老师就是为了用这些课来筛除那些对化学不是那么 passion，可能想学医，但是又不是那么有热情，他想通过来筛查一下，所以导致那些课超级难，这个难度没法把握，他没有教材，
所以我们当时我记得最火的一年暑假，我们开了四个班的四期的那个化学 honor 的预习课。后来我就和一些别的非南湾的家长在聊这个事儿啊，我说南湾的孩子和你们一样，智力都是属于正常，没有特别高的哈，也不会特别低。但是他们呢是同一课学了三遍，他们开学前预习了一遍，当然是快节奏的预览一下，然后呢上课的时候跟老师学，然后每个周在我们那个 Learning Center 是有一个 review class，有一些家长呢他孩子活动比较多啊，玩击剑啊，还有打高尔夫啊，他就会选择一对一和老师再过，效率更高一点。这就是针对难课的一个最有效的办法，这个没有办法，因为公立学校大课他教的就是不是那么不是那么节奏慢，没有针对性，这是所有教育面临的共同问题啊。所以这个我就给大家讲一下，预防非常关键。然后大家看这个成绩分布哈，然后2.5到2.99呢，我们其实这两年一直有接触，这些呢一会儿会解释一下，就是这些家长这些孩子他们成绩不好的原因在哪？我们再下一个啊，高中成绩不好的四种情况，根据排名啊，刚才很巧的一点。就是在座的家长，或者孩子本身啊，你们打的这个年级特别符合今天我们讲座，因为刚才如果你们都是集中在11、12年级，那这个 slide 我可能就跳过了。那正好我们就过一下啊。那如果你是今年升12年级，暑假完了，基本上原则就是木已成舟，你的成绩固化了。但是呢，你12年级上半年的成绩非常关键，因为很多你申请 regular decision RD 的学校，他会看你这个学习成绩，如果你有个比较好的提升，那还是会给你加分的。但如果你之前成绩一直是在上升的过程中啊，从2.0啊、2.5这么往下走，或者3.0、3.5啊，你这个学期往上走的，这个帮助更大。为什么？12年级课上半年的课是最重的，而且你要申请大学，一堆工作。我们今年暑假为什么最近大家看我讲的比较多啊？因为我带的学生非常少，个别 case 我带都带哈，基本上都是我是不接学生的。我们的顾问在忙着给我们这批申请的学生在做那个几个在做 essay。因为有一批开始比较早的，他们已经工作了大概有一个半月了，所以最近三四个礼拜大家一直看到我的存在。接下来三个礼拜不会啊，我们的别的几位非常优秀的顾问他们会讲一些更火爆的话题，因为这个高中马上开学了，一些大家关心的话题会慢慢会来，所以大家会关注。然后呢，11年级啊，调整策略及时止损，因为你还有一年的成绩可以 reverse。就如果你10年级、9年级成绩都比较弱，那11年级非常关键，特别是升 UC 的孩子啊。如果你10年级成绩比较弱，那11年级太关键了，因为它代表你一半的成绩。私校的孩子，你申私校，其实你就更亏了，因为你前两年成绩已经完成了，你11年级只能改变一部分。但如果你只申 UC 啊，或者你把 UC 作为 priority 作为优先选的话，你10年级成绩再弱，你11年级可以做一个逆转。但是这个就很难啊，11年级课程是难的，这不是我嘴说那么简单。你要改变学习习惯，你要找出你成绩不好的原因在哪。一会儿我们有个 slide 专门讲成绩不好的几种原因啊，然后10年级。我觉得，哎，九年级是个适应期。UC 加州大学之所以不看重九年级成绩的主要原因，他认为初中到高中是一个非常大的 adjustment，非常大的调整啊。初中大家都放羊，没有那个氛围啊，我觉得也挺好的，孩子自由成长，喜欢自己喜欢的。然后突然到高中，为什么紧张呢？不是氛围，而是因为高中每个成绩，你8年级之后的暑假，他都记录在案，大学会看。你初中再 happy，再牛，再 talented，没有人看。所以说，就是老多家长，我们接触很多家长说啊，我初中孩子拿这个奖那个奖，我说然后呢？他说啊，那大学不看怎么办？我说你初中优秀，你初中做得好，不代表你不是应该代表你高中应该更优秀吗？就是这么小你就开始好汉提当年勇，对吧？你不应该啊，你初中好，你应该高中更好，而不是好汉只提当年勇啊，对吧？你这不是不自洽吗？所以就很有意思，我碰到很多这种案例哈。所以家长就要看，就是你九年级做了一个事情之后，你看孩子是不是和你预想的一样？因为初中的话非常容易拿 EZA，就放羊嘛，做做作业、上上课就完事了。高中不一样，高中的课程难度在拔高，有些高中的十年级已经九年级可私校啊，已经给你 AP 课或者 Honor，对吧？然后有的孩子或数学比较快，他上快班。高中呢强节奏，然后呢作业比较多，对孩子自制要求比较高，特别是去年疫情对孩子影响非常的大。去年的疫情，对吧？那你别说孩子了，我作为一个成人，我上网课我都在一边工作一边跟老师互动。就是在屏幕的面前，你是没有绝对的自主性。现在没有一个 APP 可以控制你只看屏幕，对不对？所以用屏幕学习对孩子来说非常大的挑战。这不怨孩子本身，这个是有一定环境因素，而且这个每个社交媒体啊和游戏啊，还有视频背后的这个算法是超出你人理性控制范围内的，它的刺激点是和毒品一样的。所以家长要认识到这个问题啊，就不要埋怨孩子为什么这么的，你要看他所处的环境。有毅力的孩子非常少，你说那种毅力特别强的。我没见过几个这么大，30多岁
我只见过几个人凤毛麟角。然后呢，Reading Night，我看有一部分家长大概20%左右，他们是初中，还在初中。我觉得这个时候打基础，很多家长问我初中要给孩子塞多少课，我觉得没必要。我觉得初中最关键的就是给孩子补英文。你可以通过我们现在有几个家长这么操作的啊，他们比较积极，但是呢，我后来就觉得也你做太多努力也没有用，就你的目的就是申请大学，对吧？你又不申请私立高中，所以我们的 approach 呢，是我们有两位非常擅长给那个申请私立高中孩子培训 SSAT 和 RSE 这两个呢是 就是 SAT 的前身，虽然它不是一家系统，但它考试非常像，考逻辑，考词汇。我们很多孩子就是通过用这些考试题目，即使他不申请私立高中，他来做自己英文的辅导。因为你如果只是陪孩子看书阅读，你是很难界定他读了多少，学了多少。而这种考试可量化，你能看到孩子那个在逻辑思维、推理判断这块的这个提升非常明显。因为那个考试的话也是全国排位的，考得高的小孩非常少。所以我们有几个孩子是这么操作的，他们在外州，他们就让孩子将来不掉队，然后针对这个做一个铺垫。数学我不太担心啊，我接触的孩子不管成绩多好多差，90%以上数学不是问题，因为父母可以教。然后呢，周边的这种数学资源比较强，而且我不认为给孩子要太早上太多课，要适应，每个孩子特长不一样。但是呢，9年级之前你要做好充分的思想准备，让孩子适应高中的学习强度，让他整个的那个调整不是那么硬着陆，要软着陆一些。所以初中的准备也很关键，就是预期，但是也不要给孩子太多压力，拿一个 B 无所谓，那及时调整。我们曾经有个孩子，有一节课拿了 B 还是 C，我忘了。他就找那老师写推荐信，虽然他成绩一般，但那课他非常 enjoy，他非常喜欢，哎，也进了非常好的大学。所以拿毕业不见得是坏事，孩子是不是 enjoy 这个课，他是不是投入学习了，这是最关键的。然后这就是刚才给大家提的哈，就是高中成绩提高的四种办法，不管您是初中、高中，这个都可以借鉴哈。第一个是老师讲的不清楚，这个清楚是一个非常笼统的概念啊，更多的我是想讲的是，公立学校老师不见得讲的都好。对吧？因为私立高中的老师会好一些，为什么？私立的话，它不是靠学区的钱，它是有点家长的靠家长的捐款和学费来维持。所以你会听说，Facebook CEO 的太太那个华人，他本身是在 Hacker 教过一两年的生物的，他是 UCSF 嘛，当时可能我估计是实习医生的时候。所以只有好的私立学校，薪资够高，才能吸引非常好的老师去教。这就为什么 Basis Hacker 会有那么好的这个 STEM program，还有 Nuiva 这种学校。因为他们有足够高的薪资去吸引这种学 STEM 的老师，而公立学校不可能。我如果物理数学够好，为什么当老师？活累，工资低，我随便去一个二三线的那个大厂，我一年工资十几二十万，何必呢？对吧？湾区生活就压力这么大，所以家长想这个逻辑哈，不是老师不优秀，而是那些真正顶级优秀的理工类的老师，可以做老师的人才，他们已经去科技公司，他们会学这个专业或者搞科研，他们不会选择当老师。当老师需要很多的热情，但是这个薪资和这个付出不太成比例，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公立高中的这个 STEM 这块比较缺失，家长在外面努力比较大，所以这个是没办法，这个是客观条件，你也不可能说我把孩子啊送到私立吧，来不及啊，湾区的私立从来不是学费高，而是进不去啊，好私立就那么点儿，对吧？所以因人而异。然后呢，对应策略，你要判断是不是老师讲的不太行，或者你的孩子真的是听不懂这个老师，找老师一对一，找老师外面老师就一个点，不要看价钱，看效果。补了一段没有效果换，补了一段没有效果换，然后和老师要沟通，家长不能袖手掌柜，家长要和老师沟通，看这老师到底了不了解你的孩子，他的学习习惯是干嘛？有些老师擅长 motivate 孩子，让孩子学习；有些老师擅长讲题，特长不一样，那是因为孩子所面临的挑战不一样，所以这是一个策略啊。第二个，学习效率有问题，这个呢，我们的升学顾问会给孩子做一个测试，看他是哪种 learner，每个人学习方式不一样。我到了研究生，我读了一篇文章，是这个管理学教父啊。就叫国内叫皮特·克鲁克，叫 Peter Drucker 啊，这个是管理学啊。以前我觉得这个人是不是天天那种卖鸡汤的？不是，他真把管理学做成一个科学啊。他就做通过 research，通过自己的理论总结，他说啊，这个人有四种学习方式啊。一种呢就是 visual，他可能看一些视频、电影简介，或者通过那种图像的冲击，他更能理解。有的人是听，他更擅长听；有的人是读，他不喜欢听你叨叨，他喜欢拿书自己看，看书就明白了。因为他的理解方式不一样，他喜欢读，喜欢静下来，有自己的节奏。还有一个是说，我属于后者，就是他曾经举了一个例子哈，有一个人，给公司开会，说他开会开一两个小时，底下人不说话，他自己在说半天，然后开会他自己明白。我特别像这第四种，就是我需要和老师沟通，就是我需要用自己的逻辑来解释老师给我讲的概念，我自己说明白了，我就明白了。
那就是说别人不需要反馈，但是需要有人做一个像一个捧哏的一样。所以我是在研究生呢，已经是将近30岁，我才意识到这个点，太晚了。如果早知道这样的话呢，很多课的话，我不会选择我拿书死磕，因为我看一个书啊，我看书很快，但你让我坐下来静静的看，我看不了10分钟，我脑子就想别的地儿去了，就很有意思，就是我的特点，不代表学效率不高，只是我用了一个我不擅长的学习方式。所以有些测试是可以测试你的学习效率的，你哪个更有效啊？这个是一定的。然后第三个，高中选课有问题啊，这个是很多家长会犯的，要么呢选的太猛，要不选的太松，要不然就是学手掌柜，孩子自己胡选。就这个非常关键，我刚才给大家看的 slides，有一些 honor 课是 UC 不认的，你上了他也不算一个 UC GPA，他就算4分不算5分，那不就亏了吗？还有一些家长呢，课外选的特别热闹，上什么这个 AP 那个 AP，反正交了钱就去上，那学校本身有这些课你不上，你在校外上，这就是一个严重的 red flag，就是那你有问题，你学校 offer 的课你为什么不上？你在外面上，你是学校里边拿 F 了吗？还是拿 D？但是学校里边成绩单没有，那就说明你不敢上这个课，这是非常不好的一个信号啊。校外的课一定是本校没有的，更难的、更有挑战性的，或者是补充的，所以非常关键啊。然后第四个是很多家长面对的，我们目前有些学生啊，学习态度问题，一旦提到态度问题，家长就说完了，这个孩子就喜欢上升到这个孩子的高度，这个就是，说的比较极端的啊，烂泥扶不上墙，有些家长会这么说，我们从来不让家长这么说。这种贴标签式的沟通方式，适合于你们那个年代，你们的父母去说，因为大家没有这种知识，还在美国长大，他们做 research，他们在上课里边听老师用那种。empirical study 的方式去解释一个东西，通过 data 呀，通过数据啊，通过这种叫什么，就是 peer research 的那种方式去陈述，他不是说纯粹就说啊，你这个人有问题，你懒。一旦给孩子贴了标签呢，他就会逆反，要不然他就会认命。逆反的话和你打，认命的话他会自卑，他就认为我就是不行，他会有心理障碍，这个都不好啊。就是我之所以放态度，咱们是要从底下四个方面里边去看，就是他态度问题是出在哪儿，对吧？如果假如说他多动症，那个没办法，你得通过吃药，这个必须吃药。如果就比较严重的话，这个就是没办法。他考试时间会多一些啊。然后习惯学习习惯，这从小培养。如果家里边没有一个非常安静看书的环境啊，孩子很难在长大之后会有坐下来看书的习惯。我们家小孩我们现在就培养，他现在看书很可以，他现在3岁多，自己在屋里边能看半天书，是图画，他不认字，但是他能坐住，就因为从小给他讲故事、讲故事、讲故事，他可以通过图片去理解这个世界。这在小的时候啊。在座的家长的孩子都已经大了，人教育最关键是0到3岁最关键。虽然我是从事大学申请规划，但是我必须要承认，最关键是0到3岁那个时候习惯培养好了，对孩子一生受益。我们现在接触的孩子呢，基本上就是花大力气在调，他的效果不如0到3岁。但是现实点儿，这批孩子更需要帮助，他们更 urgent，他们到了大学选择的是路口，对吧？所以家长一定要记得，你要看你孩子态度背后到底什么原因，是游戏。游戏背后什么原因？是因为在家里边一个人时间比较多，没有什么朋友，喜欢在上面沟通呢，还是自制力比较差，还是父母这边没有做好榜样，回去刷手机，还是父母只是会问结果，不问过程，不参与他的学习，只是会说，哎，你怎么这个不好，那个不好，哪个就是各种原因。美国长大的，特别加州哈，他比较受这个左派思想影响，就是左派有些好地方，liberal，这个悲天悯人，这都是好事，但有些地方就不太好，就让孩子就是说干什么事儿喜欢找客观借口，对吧？你讲多元化。你就会讲啊，这个我们是被歧视的，被什么的？那亚裔的话，我们就说我们是被打压，是亚裔被打压。但是真正的亚裔在美国成为的一个关键因素，我观察啊，就是我们人狠话不多，我们就是去用行动去改变这个现状。当然发声很重要，所以我就觉得，如果孩子太多的去讨论客观因素，他会忽略自己的主观能动性，这个度很难把握啊，就是多少是主观，多少是被动，这个很难讲啊，就环境影响。但是有一点啊，我最近这几年也在学这个习惯的力量，因为。我发现现在孩子玩手机啊、社交媒体啊、游戏很严重。后来我看了很多上面的一些 research 和学习和那个一些书，环境，就是目前来讲最有效的就是一个环境，一个没有 device 的环境，还有一个就是家里边，哎，这个孩子打开他举个例子，他坐下回家第一件事就决定他接下来一个事儿。如果回家打开，哎，我要看会儿 YouTube 视频放松一下，啪一晚上过去了，或者打个游戏，因为那个东西是让你不断花时间在上面的，会让进入一个 zone 的状态，你会心无旁骛的去玩。然后你如果打开第一件事是把你的活动列出来，我今天要做什么，我做完再去玩。你把你的那个，享受往之后一点，当然这是一个习惯啊，培养，那可能就不一样的结果。你会做完，你会有这个习惯，久而久之就成了习惯。所以习惯的力量非常强大。这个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非常难，需要全家的一个环境的设置，一些规矩要立得住。当然了，你不能强制，不能因为你给家长，你有钱，你掌握家有财产权就霸道。孩子讲民主，
要商量。我觉得讲信用，家里边要做一些措施。当然对父母要求很严，父母就首先要做到。假如说家里边有2个小时，我们就是不动电子设备的，就像犹太人他有个安息日一样，他每周好像每周还是每个月有一天，就是说这全家人是不用任何电子设备的。这个习惯我觉得特别好，咱排除宗教信仰，我觉得这个特别适合我们现在所有的家长，就能不能家里边有一个是手机 free zone，那边是不用的，大家要不就坐着，要不就看书，要不就探讨，我觉得这样会好一些啊，这是一个其中一个方法啊，很多这方面的书的话，家长可以找我们私下给你推荐。然后环境的力量，我也提了，父母的榜样，父母的榜样就是看书，或者是在工作就是不用电脑，因为电脑真的是很 distract，但是孩子说我要做作业，我用电脑怎么办？啊，可以啊，那我们都在一块儿，我们在一个大厅里边，我也工作。爸爸妈妈也在这工作，我们就忙自己的。哎，那互相监督，对吧？你要如果在这看个视频、打个游戏，你不就露馅了吗？你要在独立房间里边，那就尴尬，给孩子隐私。但是在工作的时候、work 的时候，可不可以这样？就是教育哈，家长千万不要以为你把你交几万美元、5、6万美元到一个私校，你就不管了，或者你把孩子放到一个好学校，你就不管。你说，哎，你看我已经付出这么多，教育呢，一直是学校教育、家庭教育、社会教育、自我教育，这是一定的。就是老多家长会忽略了自，就是你的孩子性格培养习惯，学校不教的，学校只教你一些知识，对吧？就是他还有一个社交圈，还有一帮 peer，你的社会教育他需要通过实践，你把他包在真空，他也没有。你家庭教育需要你父母双方去参与，包括爷爷奶奶这些参与者都会参与。你如果不在这教育，他在那个地方就是缺失的，没有人会教他。学校里边不教你怎么做人，他不会的，他只会教你一些知识和一些学说。但是一个家庭的家教非常明显，还有自我教育。孩子大到一定程度，自我教育，像在座的各位，你们来学这东西，你们就是不是就是一个自我教育，对吧？对这个行业了解，对这个知识的了解，对教育的理解，然后你们可以应用到孩子身上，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家长千万要记住一点啊，不要把希望都放在学校上，一定要参与，因为只有参与你才知道中间的难度，理解孩子，你们的矛盾会减少，你们的理解会多一些。然后第三部分呢，我们就讲一个，重点，今天家长来参加，就是说，不管您的孩子是2.0，甚至一点几，还是3.0、3.5。甚至3.7、3.8还不错，你们就觉得不是好成绩？哪些大学可以选啊？特别是针对11、12年级的，给大家举个例子啊，这是一个湾区很喜欢的大学，然后呢，也是我的母校嘛，就是华盛大学西雅图。它的计算机非常强，上课非常强。毕业之后呢，在 Amazon、在 Microsoft、微软、亚马逊这些地方，包括 Costco 总部就业的概率非常高，因为西雅图有这个特点，它是西雅图州最好的大学，没有之一，所以它会有大量的就业这种岗位的需求，所以你看他的学校给大家做一个分析啊。我用这么一个中不溜的学校，不高不低，它不算好学校，它也不算特别差，它录取率其实可以将近50%。现在就我当年也是50%左右，但是这点我跟大家提一下啊，家长千万不要说50%那二选一，那我能进？不是，如果你的成绩没有匹配对这个学校录取的这个范围，你就是那个被淘汰的50%。所以录取率是片面的，你如果不符合啊，和买彩票不一样。老家长说，哎，那我多申几个中彩票。这个最大的区别呢，就是彩票它是纯粹的概率，每个人机会均等。我在中国买一个彩票和你在三后赛买一个彩票没有区别，大家中奖概率是理论上是一样的，而这个不一样，这个有明显的区间。大家看一下啊，这是美国大学都会公布的 Common Data Set 里边放的，它录取的就读的这批学生的成绩分布，4.0有12%学生4.0拿4.0，大部分学生呢50%多成绩在3.75到3.99，这个成绩不低啊，已经很高了呀。然后呢，3.5到3.74占20%多，然后还有一批呢，是6点几，是3.25，就是3.0以上，还有一批学生是一点几，但是家长就不要太考虑哈，为什么？这批很可能就是运动员，我们当时一块上课的一批运动员，他们考试是有特殊渠道的，他们就是复习资料进的那个网站的那个接口 portal 不一样，就他们复习提纲更集中一点，我们要看很多书，他不用看那么多。我们当时我们班那几个打篮球都2米多，就是不一样，所以我觉得这批应该是运动员，因为那个。州公立大学的这个体育的投资都非常大，然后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当然也不用担心啊，就是完了我孩子怎么办？不是，就是说还是那句话，看你的高中在哪，就是这3.0到3.24这一批，3.25到3.49这一批，很多就是实际上是我们家长就所谓认为成绩弱，但是呢，他因为在社区大学拿了那个社区大学的课，或者是上了一些额外的课，把学分就给拉高了，也有这种可能性。然后看 UC，我们又提了一下。过去很多家长说，我可以拿 UC 保底啊，对啊，UC 真的是保底啊，本周只要3.0啊，这成绩真的要求极低啊。但是整体来讲啊，说实话，对 UC 到现在为止，对州外的还是非常的大方。我们去年2个学生，一个呢是在南加非常牛的一个私立高中，他 GPA 非常一般，3.5、3.6吧，按 weighted 也就是4.0几，不到4.0可能。他呢，
这孩子录到了 UC Davis。如果这孩子在我们这儿啊，是加州本土的小孩，UC Santa Cruz 都够呛。但他又得录又去，因为他是国际学生。另外一个小姑娘的美国籍，但在香港读一个很一般的高中，然后 IB 分也是很一般。他录到了 UC 尔湾，他成绩比刚才那个男孩还低。这是 UC 的一贯，因为他不把你们放在一起比。虽然你看外州的啊，要3.4的 UC GPA，这个太容易达到了，但他录取的 bar 真的是比较低。而且 UC 特别看重你的活动列表和 essay，这是为什么 UC 有4篇 essay，它不是2篇，它是4篇 essay，它的活动有可以写20项，而不是10项。UC 要什么，就说明他在乎什么。所以家长要看啊，UC 的话可以做保底，但是你要把活动，把 essay 做好。就是如果你的成绩已经固化，如果没有固化，有足够1年1年半的时间，通过辅导、补习和有针对的选课调整来提高自己的分数，增加 UC 录取的概率。然后另外一个保底中的保底啊，很多家长就是把那个加州州立大学作为保底中的保底啊，UC 你们去我就加州州立呗，Southern State、San Diego State、Cal Poly 这些学校啊，这个家长可能有些不是特别熟悉，给大家简单过一下啊。加州州立大学呢有23所分校，这个学校里边有将近48万个学生，非常的多啊，比 UC 多2、3倍，是真正 UC 的 UC 加州系统的一个加州读大学人的一个保底学校。但是啊，这里边有些校区还是比较严格的，往年这个学校只看成绩，你只要3.0以上，基本上都能录啊，只是说你在哪儿的问题。然后呢？大家看它录取率啊，这是18年的数据，没有再新的了哈。它最好的那个校区录取率只有30%，30%什么概念？非常低了。美国很多前40的学校30%左右，这个学就是我们常说的那个 Cal Poly Sloan 这个学校理工类非常强。然后呢，Long Beach 这个学校华人去的不多啊，但是学校就业非常好。还有 San Diego State 非常漂亮的那个学校这几个。然后它整个这个全州来讲是2个录1个，比 UC 要 generous 一点哈。他呢有一些他有些具体的要求啊，就是这几个校区，我红色红圈呢，就是华人常爱申的，理工力比较强的，上海也不错。这三个学校是华人常申的，这些学校呢叫 Impact Campus，就是这些学校靠成绩不够，你要别的材料。要什么材料呢？你的学分 GPA，还要看你的活动，还有 leadership。就说白了，和正常私立大学申请是一样的，就是因为这几个学校大家太火爆了，抢的太多了。然后呢？给大家举另外一个例子，有家长说啊，我不想在本州，我觉得 CSU 里边亚裔太少了，因为 CSU 整体的话实际上是那个 Hispanic 裔的多一些。那 Hispanic 裔的话，他们的学术程度相对低一些，他们就是他们所在的学区没有那么难。华人的话学了很多很难的课，他觉得有点亏嘛，说那我在这学校将来我申研究生会有影响啊，那我觉得是一个合理的考量。有家长说，那我宁可去一个更好的州外学校，我的学费我可以 afford，我不想孩子去读这个州立，因为州立还有一个最大的弊端，太大了。州立前几年有个 strike，有个罢工，一些学校老师就罢工，因为工资太低了。加州也有，加州州立也有，他们雇佣大量的那种合同工，1099 contractor，他们当老师。曾经有一个报道，Southern State 一个哪个专业的老师，他是一个 homeless，当然不是那种打扮的比较脏，就是穿的破破烂烂的，他就住在车里，他没有房，他就 homeless，没有家嘛，无家可归嘛，他就在那儿还兼职，就是你在。州立大学里边教书，很多老师是没法养家的，工资太低了。他们是合同工啊，他们要交自己的那个自付那个报税，什么社保啊，什么医保都得交，Social Security 都得交。所以，州立大学的这个教学资源肯定是比 UC 要差，UC 是不如私立。当然，UC 里边如果你能进好的商学院、工程学院和一些特殊的学院，那你的待遇完全不一样。所以这是另一个话题哈。让我们看这个大学啊，这是美国排名前90的一个大学。录取率非常的大方，这个学校录取率80%以上。然后大家看一下他那个成绩分布，就他，如果你的成绩能在全高中里边占前50%，就 B 以上，你录取概率就是你占就是你录取概率极高嘛，对吧？然后呢，即使你在倒数50名，就是你属于比较差的成绩，你依然可以录取这个学校，录取概率很高。这个学校也还不错啊，我们曾经有些学生也是拿这个学校做保底，去不去再说啊。然后他们即使2.5到2.9的成绩啊。他们还有6.32%的人是这个成绩录进去的，这个学校没有什么体育啊，所以这个学校就真的是靠成绩录。就他这学校体验非常好，非常安静的一个学校，但是呢，就是排名弱一些，但是学生体验都不错，这个很有意思。然后大家看他 SAT、ACT 啊，这个比较直观，就能证明这个学校的学术要求实际上真不高，1000到1200的成绩占29.3%，很大的一个比例了。就这个成绩在湾区高中里边，孩子就算很低了，对吧？然后18到23。然后大家看看啊，这是我给大家看了一个基本上就是
录取率在80%以上。但家长呢，你别就直接 copy paste 用在你孩子的 school list 上，千万别。为什么？你孩子申请什么专业你不确定，对吧？数据背后的一些隐藏因素，如果你押中了，这80%就是给你的；如果押不中，你就是那20%。这是美国大学数据的一个误导性，因为它里边忽略了族裔、性别、父母是不是第一代大学生，然后你的专业非常关键。你像 ASU，你申的是计算机和商科，这就不是一概念。它的商学院在本科阶段排前25，它的计算机也非常不错。而且别忘了，ASU 是整个西南重镇，亚利桑那那个大都市区那圈里边的最好的公立，没有之一，它就俩。所以这个学校的话，它一些顶尖专业就业非常好，哎，包括它的法学院，就是很有意思。就是家长你可以做一个数字，做一个参考。我给大家一个信心，就是你成绩弱，你2.几啊，3.几啊，3.5以下，很多学校可以去读，但是你的专业和你的准备的东西都不一样。然后下一个呢，这个就是咱们湾区常春藤，你看 Santa Clara University。还有 Pacific，还有 UC Riverside，这些都是我们湾区常春的这些学校，录取率都很 generous，60%以上。然后大家看啊，给大家看为什么看这个呢？大家看一个排名86名的圣地亚哥大学，一个私立学校啊，这个学校的录取率和排名非常不成比例。它58%的录取率，它的排名呢，它竟然和那个排名46的威斯康星大学是排在一个梯队的，很有意思，这是代表 location 的重要性。还有 Santa Clara，下一个看这个，刚才给大家提到。San Diego State 圣地亚哥州立大学，离 UCSD 不远。这个学校的录取率非常低，口碑非常好。它的校园实际上比 UC San Diego 要小，它的班还要小，但录取率很低啊，属于加州州里边比较低的一个学校了。这个学校排名很低啊，117，但是它的录取率不低。就是家长不要一味的看排名，录取率你也要分别看。四条小路直通罗马啊，从宏观上来讲。那就跳开这个内卷的池子，跳到一个更大的海洋。也就是说，大家都在申哈佛，那我为什么要申哈佛？我连申都不申，我把精力放到我擅长，就这个学校比较 appreciate 我。你像刚才给大家举例的，那学校录取率80%，风评不错，孩子成绩确实高中学的一般，也努力了，然后学的一般，但是我就想学一个比较好的专业。那这个学校可能是个选项，因为这个学校的专业没有特别强，但是你照样能学到一样的知识。但是后期你需要通过自己的努力来获得和那些名校一样的那个待遇，那是后续的事儿。但是它的教学质量绝对没有问题，而且你避开了最强那批池子。如果你在里边死磕，那你最后只能变成那种炮灰，对吧？而且你会自我否认，你会认为大学的标签是我成功的定义，不是的。这个职业规划长期来讲的话，是不断的学习进步才是成长的动力，而不是用你的本科学历。本科是一个机会的，当然了，有些人本科录得比较好，确实先人一步，他占一个优势，但是不代表他后天一定发展得很好，这取决于他后天的努力。然后给大家举些比较直观的例子哈。左边呢是我们帕拉托宇宙中心，咱这边的房子啊，我给大家选了一个2000尺左右的4房2卫啊，因为比较直观的印象告诉家长，最近房市比较火哈，这个我觉得比喻比较能够贴切，就是如果你的孩子 GPA 啊，就像你的预算，对吧？你住的都很舒服，但是呢，你非要找刺激，去冲一些特别高的学校，对吧？你预算不够啊，你有100多万的 budget，你能贷100多万的款或者70、80万，你有首付，你非要和那个帕拉托去 compete，不可能的，你 P 不过去，那边孩子硬指标就把你秒杀了。咱不要讲软实力，不要讲你的人设多么好，你和房东关系多么好，不要体面没有用的，你的 budget 不够，你的 budget 就你的那个 GPA。然后你看这两个房子明明一样啊，你看这是亚利桑那，我以前读书过的一个地方啊，那个旁边的非常好的一个区啊，治安很好，学费也很高，非常舒服一个地方。已经算贵的，我挑了个贵的，那边房子30多万，现在也就40万左右，这个房带游泳池，非常大的院子，47万，对吧？你的预算完全超，你还可以拿50万来养老，你要不要？对吧？你在里边绝对是突出的，也就是这个孩子如果成绩他一般，他去这个一般的学校，他在里边学最好的专业，成绩最好，对吧？但是前提你得把你的活动和 essay 做好，因为你那个来弥补你，你可以再慢慢把学校给拔高一些。然后另外一个我觉得更贴切的是这个，大部分家长的 budget，也就是他们孩子的 GPA 是在这个区间，是在这个我讲的是 Dublin 这个地方，还有那个 Texas Austin 这个地方，这两个地方是华人住的比较多的哈，也是代表成绩。这两门其实代表成绩在3.5左右和3.0左右的 GPA，就这个区间，也就代表你的预算、你的选校空间，实际上就是你预算多少选多少嘛。然后总结来讲呢，就是 David Goliath，David 呢是一个巨人，正面对抗你一定会被打倒，但是 Goliath 呢，他是一个牧羊人，他就玩一手那个甩石头比较厉害，《水浒传》里边有这么个人物啊，就是他的这个优势呢，在别人看来不咋地，在牧羊童里边很普通，但是呢，他在和巨人对战中，他能够完全打击。巨人精准打击这个巨人，通过距离把这个人一击必杀。所以在这种 setting 里边，
他们非常占优势，他就会赢，他就会赢掉巨人。所以我们在给孩子做规划的时候啊，没有捷径，我们所有的策略都是把这孩子身上最闪光的一个点抓出来，给他无限放大，然后来尽量来遮盖他成绩中不足的地方。就像我们在写简历一样，国内没办法啊，他必须要有照片，所以国内衍生了很多那种专业照相做 PS 的，在美国没有啊，但是美国简历也是个学问啊，你怎么隐藏自己不是那么闪亮的一些背景，但是你要诚实，你只是说。人家问你要说，但是呢，你也要受自己最强的一个地方，要找工作嘛，对吧？你要把自己最不堪的一面暴露出来，你不用找工作，你在家等吃低保就可以了，对吧？所以就是 David Goliath 这个故事非常好的预言了，你怎么避实就虚，用自己的优势去打对方的劣势，在申请也是一样，你成绩真的是通过努力、通过习惯这些方法都不好用，那你就看看是不是你适合，在活动上做出突出，你是个善良的孩子，或做大量的义工可以，对吧？take 更多 leadership，或者你喜欢赚钱，赚很多的钱来证明你赚钱的能力，或者你把 essay，把你整个成长经历和你的一些思考，你是个思想家都体现出来，这个是可以的。只要孩子不是天天打游戏，什么都不做，他只要有任何一个爱好非游戏的，他一定会做。当然了，有些孩子打游戏，他会有独立的世界观，他对世界的认知也不错，他打得很好，那种小孩也不一般。或者他在游戏里边，他能产生一些 idea，这都可以。然后四条小路哈，给大家举一个四条小路，就是小路的意思，就是它不是高中申请大学这么正常的一个路径哈，它是一些小路，适合一些就是家长现在已经是上年级，或者是一些我相信有些家长可能孩子已经是我们接触过几个最近今年三个，家长就是孩子路得不好全聚德，当然不是我们学生啊，就外州的，他们问怎么办来救急的，我们给了几个方案，我这边也给告诉大家哈，一个呢，你是高中阶段，如果成绩不理想。你可以选择搬家换学校，这个路不太好走啊。孩子工作，家长有些家长是愿意做的，但是呢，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这个对孩子要求极高。我曾经接触一个家长，他最后孩子入了杜克，几年前了。他是因为工作原因还是自己安排事业安排，他就去了科罗拉多。然后呢，孩子在加州的成绩呢也算可以，但不是那么突出啊。去那儿如鱼得水，成绩非常好，也非常上进。当然，孩子本身是个野心非常有野心的孩子，上进的孩子。他只是说在加州里边拼的话很难突出自己。在德在在在在在科罗拉多州成绩一流，推荐信一流，然后呢被选上了全州每年有两个高中生会到白宫被总统接见，就优秀高中生嘛，哎，他就其中一个，这个奖是非常有含金量，全美的话就100个高中生嘛，所以他就做了个 ED Duke，他就录进去了，他学计算机，所以这种就是典型的案例，父母懂行，孩子非常追问，然后呢去那儿的话没有泄劲儿，在里边做一个人中之龙凤，对吧？确实拔尖儿，哪个地方都有高，就是程度不同。所以这种情况适合那种真的是家长比较懂这一套，然后他知道这个策略，然后呢孩子呢本身是比较能力，就是能力不是那么突出，但是态度非常好，非常想上进，那这个真好使。第二 gap year，家长我见过很多不见，就是说家长一般不太接受。这个呢在疫情期间特别流行，老多小孩呢就是路都不太理想，通过一年的这个游学呀、或者一些工作来重新再申请，把 SAT 考高点。但这条路呢是投资回报率最低的，为什么？标化现在在淡化，有些学校不要了。所以这一年你的标化提升就没了嘛，你 GPA 也没法再提升了。你既然选择 gap year 的话，你只能通过月历来提升，但是很难有孩子在一年之内有个非常大的转变。有些孩子是这样，他父母真的是把他放开了，就他比较叛逆，他这一年里边真成长很多，他就工作，他意识到生活的不易，他选择再去来，这个是可以的。我们有一个案例，当然他是不太一样，他国际学生在澳洲学的不开心，成绩不好，在学校就读不下去了，在家里边蹉跎了一年，我们给他申请到了。加州这边的一个90多名的私立大学，在三藩啊，读完之后呢，孩子还是想继续上进，成绩也不是很好，因为他英语基础比较差，底子比较弱，3.5的 GPA，最后今年现在在马上要去前50的一所公立大学读商科了，他就属于在逐步提升。但这个孩子也是付出很大努力啊，我们也是从他过去比较惨的经历里边抓一些亮点，因为他经历真是不太容易，他爸被他气得心脏不好，心脏病，他自己也有抑郁症，就是水火不容，观点不一致。然后第三个就是大学期间转学啊，这个呢，是和一类非常还是和第一类学生很像，他本科可能录的不怎么样，可能申请作毁了嘛，然后就不甘心，他在大学里边全拿全 A，拿最难的课，那你在大二的时候可以转学，有些学校大一就可以转，你可以转一个不错的学校，这个是可以的，这个一直是有，包括斯坦福都有个别能接受转学的，但是很难，越好大学转学名额越少，有的大学是不收的。然后我着重说一下第四个啊，社区大学，很多家长会把社区大学当成备胎。我给大家看看它到底是不是备胎啊？这个我会在之后的讲座里边做一个专题啊，因为这个话题比较大，我能说好久。但是呢，这个到底是跳板式陷阱呢，
我觉得根据孩子，如果你的孩子是高中学习态度不好，不学习，不写作业，和你叛逆，他选择设计大学，那他在设计大学里边没有解决这个问题，只会让他更恶化。设计大学学习氛围比高中要差很多，没有升学的诉求，除了个别学生，大部分都是一些成年人回来回炉学习提高。然后，如果你设计大学再不行，你只有一个大专学历，在美国就是 jobless，你和没有学历没有区别，对吧？所以什么孩子适合设计大学？我们曾经有一个孩子，录的一般，录到 UCSD，然后呢，设计大学通过努力，第二年转到了不是UCLA 的那个工程学院，这个是2年前的案例，南方的一个小孩，就这种可以，就他完全知道游戏规则，他不甘心，他也不想，他也想省钱，他也不想只读那个 UCSD，他就想学 SLA 的 Dream School，他就通过这个迂回。但大家看没有，这个孩子前提是他高中成绩不错，还有一类孩子，我成绩确实一般，但是我努力了。我是因为努力之后我付出了，我成绩一般，那没事儿。设计大学对你来说是个捷径，你只要把课选好，把 essay 做好，你能录个非常好的学校。但仅限 UCC 啊，设计大学转私立还是挺难的，好私立不太容易。然后哪一类学生不要去？就刚才提到了，如果你是在逃避问题，你本身是因为资历差，或者是找不清自，就是家里比较惯啊，你什么也不做，你就是觉得哎，反正我也没有生活压力，我就天天。我打游戏，我也挺爽，或者是我觉得父母特别，妈妈特别能干，孩子什么都不操心，那这种孩子也会有可能，就是他会没有太多自己的想法，也会人云亦云，就是他也不是坏，他也不是叛逆，他就是不学，就这种孩子也有，这种孩子你还是我建议哈，宁可去 gap year，让他工作几年，也不要直接去大学，因为他就更放养了，因为你没有面对他真正的问题的根源，就是解决一个孩子问题是问题本身，而不是说去逃避这个问题，换一个环境逃避这个问题。你这个环境只有能解决他这个问题，才是一个好的环境。所以今天就讲这么多。好的，谢谢笨老师，今天又是干货满满的分享啊，非常感谢大家今天的参与。那如果接下来家长还有任何的问题，欢迎致电或者是微信联系，那可以扫描屏幕上我的微信二维码。如果家长想要加入到我们的讲座家长群当中呢，我可以发这个邀请给您。那今天呢，也非常感谢笨老师这个非常详细的讲解啊，希望对家长们这个。对大学申请啊，还有这个高中的选择有一定的帮助。那我们下周六晚8点同一时间不见不散。非常感谢大家的参加，那晚安。